还是不要错过101好了，我决定先回来。快要101是真的。算没有。上面那个白色是什么？飞碟吗？飞碟，飞碟。不是的。老师告诉我几秒了。那东西飞飞的是什么东西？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烟火偷跑。火烧101啊！都烟呐，好多烟。那个角度有点不好。比另外一边好了。店都是烟。哦。是很多烟。我们一起来。哇！好亮，好亮，好亮，好亮！照亮星空。看清楚，可是很多烟。啊，好多烟哦。它风向有点偏我们这边，不是另外一边的。哦。我在跟杨博宇讲电话。我知道了，还有多亮。爆多，烟爆多。好亮啊！跟谁？他们要回家。没有，完全天气超好。出来的时候已经明天了。哦。北七。谁呀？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啊，那个下面是吗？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你是，就要是你。细细的。我表哥。新年快乐！是好是好。好多烟哦！我说新年快乐 ！Happy New Year！ 还有吗？还没有。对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好多浓雾。好。我第一次看你国风。好，拜拜。没了。我你穿进去了。是要讲电话的哦，不是我怪你，不是我要阻止你哦。